好，老师开始录影了啊，不要讲话哈。好，这个是电烙铁焊接，然后加热。啊，有没有热不知道，老师通常用稳的，啊不稳的话，这个是吸油，冒烟啊，这个就有，而且很亮。啊，这个烟雾呢是化学物质，有害健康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通常这个呢是把它氧化物搓掉的，这是类似洗那个锅子的，你慢慢移动就好了。啊，知道有那个动作就好，不用特写。啊，这个是搓，因为到时候会氧化的东西。好，那这个呢？这个已经有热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焊接这个电晶体。好，老师，这个是写31 TIP 31C。哦，这里有 TIP 31。好，那老师这个放进去。好，那放到底没关系。然后翻过来。好，翻过来之后呢？老师通常会加这个焊油，然后涂多没关系，到时候擦掉就好了。因为这样呢，可以帮助你很快的确保它可以焊接好，然后从上面融下去。因为它这个呢，基本上，那它这个焊点很大，你焊在一起，到时候它会短路不正常。那这个多没关系，多的话我们再擦掉，因为它会融化。这个焊油它就不会导电。老师焊的比较多，通常老师是一起插进去因为留一些让你们去焊接。好，这个呢，镜头在这边了哈。好，那老师眼镜拔掉哈，因为我有点老花。好，这个已经热了，这个焊好了之后呢，电子零件怕热，所以老师的做法呢，这个不要镜头在这边哈。那老师会先像它这个先在这个地方，它热没关系，焊锡热没关系，焊点在这里。那接下来就把它换过来，放正。然后呢，你不要碰到那个其他电线，特写在这边有好，那老师会因为这里前面有一条电线电路，所以老师焊这边从这边进去，这个焊住了，对不对？很快。另外我接下来看这个呢，它中间跟这里呢，所以你这里特写老师这里还有一个焊油嘛，焊点。所以老师再从上面下去，再接一下，这样焊进去了，有看到另外这个焊锡呢，再接进来，这样你看有点黑黑的，对，不要，可能会脏。镜头慢慢移动来这边，我就把它搓一搓，它就会被这个铁丝呢、铝丝勾走。这个是有点黄黄的过热。那我有时候呢，要为了让它干净一点，就稍微。加了它变成亮亮的，就没有氧化物。然后再重新加。这个焊点，不要太大点。然后接下来这个特写在这里，因为我们涂有了。从上面，因为这边呢上面有电线，那不要从这边焊，你可能容易碰到电线。这边呢离电线比较远，所以从这边焊进去。那基本上呢有焊到就好了。电线先不剪，像老师这个焊完都没有剪，就是给你们看。这样老师焊完了，这一个焊完了，等一下你们3个自己焊继续录。这个等一下这个开关老师这个很短，特写这里一下这个开关嘛，对不对？这个两边呢，左右两边呢，这个左边右边这个是固定的中间这个是点，那我们都可以把它固定起来。那这个一样涂焊油，这个我先放着，你特写在这边没关系。这个开关呢，开关一样涂，这个都把它涂上去，因为这个可以帮助你那个焊接。多没关系，你少的话到时候焊不进去。那老师等一下焊2个点，固定点跟旁边的，你会发现差很多。好，然后老师接下来继续焊你继续特写。等一下，这个一定又变黄变黑黑的，对不对？我就要再去搓一搓。再，然后我就看这个黄黄的过热，加一点热这样比较漂亮，比较亮，因为它没有氧化物。那我把它加一点点有一点点。那我先
和这一点再加上去。啊，你不要碰像老师那个碰到那里没有，这还真的不够，那我再加。啊，同学自行下课。啊，这个是固定的，老师把它焊接起来。啊，提醒同学不要焊到这个电路哦，绿色这是电路，你加热它会变形。这个是把它固定的而已。啊，如果怕太少不够呢，你就再加一点点。啊，这个是固定起来就好了。啊，这样就有了。所以这个老师已经固定了。好，这个已经有了，那继续录。我们接下来，好，先关掉。